今天抢先看，赶快来按赞。大家好，大家午安，我是主持人倪浩伦。今天抢先看，我好想吃蛋。大家好，我是主持人周以欣。欸，我们今天真的超级有诚意的，我们一路啊，从台北开车到这边，光是这段车程啊，就够我做好几个梦了。光是这段车程啊，我的头发就完全没动。开玩笑，你刚梦到什么？我刚梦到陈妍希。哦，然后他就这样戳我的背啊，我就转头跟他说，我就是笨，我才会喜欢你这么久。到底是谁戳谁？而且你这个梦有一点小老了吧？他都从当那些年的沈佳宜变成这些年的小龙女了。话说回来，这里虽然没有妍希，也没有冠希，可是这里就是娇西。而且我们现在就在娇西的成屋指标新案汤本源的食品屋的阳台里面。没错，今天抢先看，今天来到宜兰里面以温泉著名的娇西。哇，娇西这几年观光产业大爆发，不得了，光是五星级的酒店啊就有两家。长隆凤凰酒店，还有老爷酒店，以及新建中的，还有在新建中的中天饭店，哇，整个观光产业不错，而且呢，它离台北又近。没错，以前台北到宜兰要走九弯十八拐的那个北宜嘛，但现在国道五号雪隧开通以后，哇塞，从台北到礁溪，甚至比到一些新北市的区域还要近啊，可以说是另类的台北第一环啊。那有没有人跟你说过你长得像台北杨玉环？我觉得你十分没有礼貌。不过礁溪没有杨玉环最爱的荔枝，可是礁溪有超多美食。但是在介绍美食之前，到底礁溪有哪些指标新案呢？到底礁溪有哪些好吃好玩的地方呢？我们先透过动新闻来告诉你，请看。礁溪公园生活圈泡汤享乐放假去。今天公务一日游记者来到了宜兰县礁溪乡，不比台北匆忙，这边礁溪生活步调悠闲。而礁溪温泉公园呢，是宜兰县当地政府以特色温泉打造的一个休闲乐地，而这边呢也是礁溪地区必逛的观光景点之一。而礁溪公园此处的温泉呢，是属于弱碱性的碳酸氢钠泉，水温约在摄氏五十度左右，对于肠胃跟皮肤呢都有良好的调养作用，有美人汤之誉的美称。许多建商看中温泉这个优点，纷纷推出有温泉宅的建案，是不是想远离尘嚣住在这里？那就让我们一起来看看礁溪公园附近有什么新建案吧。面对礁溪公园，第一盘是新成屋汤本源，开价均价55万元，坪数规划21到40坪，而楼高跳高4.2米，为此区最高。另外在附近有预售案枫礁溪，以绿建筑为特色，开价43万元起，坪数规划15及21到28坪。再往上一点来到的是新成屋菊泉，位在礁溪高级住宅区里，环境清幽，开价40到50万元，坪数规划21到29坪。好，逛了那么多地方，是不是肚子感觉有一点饿了呢？带大家来到这家小吃店八宝冬粉。那它在礁溪地区呢远赴盛名，可以看到呢它曾荣获了台湾小吃百大名店之一，更是宜兰县饭类面类的第一名。好，话不多说，赶紧去开动吧。八宝冬粉汤头清淡鲜甜，而八宝各是指虾米、虾仁、肉、花枝、香菇、金针、木耳、竹笋、芹菜。而其他推荐还有香菇肉羹，料多实在，价格也很便宜呢。许多游玩客人都慕名前来，下次来礁溪也不要错过了这家小吃店哦。这个假日就快来礁溪走走吧。黄建涵、彭仁义采访报道。哎，刚刚我们记者妹妹不 OK 哎，温泉就是要全身脱光光下去泡啊，在里面只泡脚是怎样呢？不过我觉得脚的话其实也还 OK 啦，蛮性感可口的。你可以不要用可口来形容脚吗？不过可口倒是可以来形容肉包、小笼包。没错，我们今天来到礁溪、哦，好香哦，一定要吃一些道地的美食。没错，对，我们今天来到第一站呢，我们就是来到清真早餐店里面的小笼包，而且蒸还是珍珠的蒸哦。对啊，有些人比较喜欢就是一手无法掌握的那种大的肉包这样子。但对我来说，早餐嘛，我比较喜欢吃就是这种，就是晶莹剔透的，一手可以掌握的那种小笼包。难道也是一口可以掌握的吗？哎、怎么样？吃起来感觉怎么样？我也来吃一个看看，很有味道。它这种小笼包不是像外面那种顶，顶不到皮，它我都吃得到皮。外面那种顶不到皮的呢，它就是比较薄，然后汤汁比较多。可是这种就是走一个，它味道啊就非常的
很够啊，它皮很厚，然后里面的料也非常多，然后它的重点是里面的肉汁啊，就几乎都锁在里面，嗯，而且它不用像外面的一些小笼包，可能要沾酱啊、沾醋、沾酱油，还有沾姜丝，这种就直接。就用手拿就比较好，豪迈一点，早餐嘛，对不对？就直接吃了这样子，道地的美食。瘦肉、肥肉跟葱，还有它整个咸味都包进去，它不用再真的不用再特别再加那种酱料。没错，我们算一下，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叫我们刚刚两颗，六颗一笼60块，还算可以接受一个早餐的价格啦。而且这样一定吃很饱。对，一个人吃一定吃很饱。我刚吃了一个，我就觉得有感觉了。真的有什么感觉？吃完小笼包啊，再来我们要到。最最最有名，讲到礁溪一定就是要最有名，一定要吃大排长龙，再排队排再久也要吃到的礁溪邮局前面的葱油饼，还要加蛋哦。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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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哇塞，这个很厚哎。没错，它一份啊加蛋只要30块而已。嗯，这个葱油饼啊，以前啊它就是属于那种路边摊，然后呢。每个人来一定要吃，通过网络口碑这样子，像以前网络还不发达的时候啊，哇，大家一定是口耳相传这样子，哇，一定要吃，然后就吃到从路边摊变成什么，变成店面。在还没有 Facebook 的年代，它就已经从路边摊变成店面了吗？对，然后现在有了 Facebook 或是有各式各样的网络的关系，哇，现在到那边排队排惨了，但是就算要排队还是要吃。哦，早上我们也是自己在那边排惨了，一份30块而已哦，加蛋30块，外面哇，以台北来讲。台北价格，西门町啊、公馆啊，一份可能就要一份加个蛋，动辄45块。没错，在这边都可以，就是吃好几颗小笼包的价钱的。没错，因为它这个皮，我觉得它皮除了蛋很厚实以外，那加很多葱啊，然后把它煎得厚厚的那种，然后它外皮其实它是非常有嚼劲的，而且刚起锅的时候，它就是有点脆脆的，外面带皮那种，很香哎。吃完葱油饼啊，我们啊就要回到正式来讲正事了。这个案子呢，它位的地方是位在一个从化区，叫做什么？健康从化区。有没有觉得一来到这边，你就觉得变健康了？就肝指数有瞬间降低的感觉。好了，健康从化区呢，它占地17公顷，而且呢，它地下50到100公尺就都可以挖得到架杠的温泉。它不像双北啊，就有很多案子是主打温泉，但其实他们是挖到非常深，有1-2千公尺，然后有一些是地热水，然后它只是说，它的那个。化学成分啊，符合温泉宅，所以他们就申请为温泉宅。可是这边就是浅浅的，是架杠的碳酸氢钠泉的温泉。所以这个地方啊，这边的社区，从化区里面的社区，只要有合法申请啊，往下挖都可以挖到正，就是合法的一个温正港的温泉這樣子。对，像以健康从化区来讲，它最主要的就是三条道路。第一个就可以看到这边是15米的温泉路。横着的也是这样，15米的健康路，再来另外一边它是公园路。我们这个案子汤本源，它就位在公园路还有健康路这边的汤本源，它的基地位置这样子。哇，是主要干道的脚地耶。没错，而且那采光一定超好。真的，想知道更多汤本源的细节吗？我们来透过动新闻来了解一下，请看。而我听见下雨的声音。没错，建案抢先看，今天不畏风雨，来到宜兰县礁溪乡的成屋指标新案汤本源。这个案子位于健康从化区的脚地，从化区的每个社区地底下50米到70米都挖得到碳酸氢钠泉，十分符合这个案子度假休闲宅的特性。明轩开发投资新建的新案汤本源，基地836坪，规划21到40坪温泉会馆，共152户，地下通通是平面车位，一楼有2户店面，顶楼则有即将完工的男女露天温泉，超有 feel。 什么模型看不够吗？来个货真价实的顶楼霸气景观。 Yes， 汤本源就位于占地15000坪的礁溪温泉公园第一排。不过第一排是多远啊？1、2、3、4、5、6、7、8，什么？该不会到了吧？案子位于从化区主干道健康路公园路脚地，对面就是5星级的长荣凤凰酒店。穿过公园，礁溪转运站350公尺，轻松走道，坐车或开车来回雪隧都相当方便。话不多说，前进案场喽。一走进这个富丽堂皇的大厅，它1、2楼挑高6米，1、2楼也规划了许多休闲设施，3楼以上就是住家。由于登记为一般事务所，户户挑高4.2米。那么，就让我们现在来看看这个案子到底有哪些休闲设施呢？进门大厅右手边有下坎式沙发区交易厅，左手边往内走，客人来了可以先在休憩区坐坐，还有2间 KTV， 不分老少来嗨一下。这个是？这里呢就是中庭旁边的泡脚池，我们现在就来泡泡看。
就我们这个水温呢，其实它设定为40度，流出来是30几度。像记者现在虽然只泡到脚板的部分，但是已经觉得通体舒畅，有种瞬间可以吃15顿食物的感觉。想休息不用人挤人，中庭造景简单舒适，而且不纳入公设比哦。想看2楼的设施啦，来了大大的奇异室，放得下2张麻将桌，老爸放枪了，一直碰碰碰。打完麻将，想必有点口渴了吧？这个案子奇异室旁边就规划为泡茶区，日式的装潢看起来十分典雅。打完麻将以后呢，静下来好好的喝一杯茶，享受宁静的时光。全案标准层一层15户，真的好像有点饭店 view 哦。一起到21坪的食品屋一探究竟吧。既然是以饭店规格打造，那么室内似乎就不用再规划多余的房间，把空间放宽阔，这间合适呢，很适合一家人躺在地板上，或是当你自己心目中最美的杨贵妃。麻雀虽小，五脏俱全，21坪的房型也附设了厨房，设备包含林内抽油烟机、林内烘碗机以及一个电陶炉，让我们在度假的时候也可以吃得安心又健康。卫浴则配置 TOTO 免治马桶和4合1暖风机。最后呢，没错，重头戏来了，汤本源150多户，户户都规划像这样的温泉池。不过你会问，温泉不是应该要有美女或是裸男吗？让我们回到现场，搞不好等一下会有惊喜哦。周雨欣、彭仁义在礁溪的采访报道。裸男？先不管有没有裸男，这位猛男，你刚好像算错我们的小笼包的数量哎，真的，1、2、3、4、5、6、7、8，它本来应该是10颗。原本8+2，结果我讲成8-2。对，这位猛男你是有肉无脑。好啦，开玩笑。这个案子啊，刚刚专案跟我们说，他其实呢，他的课程呢，吸引到很多台北跟新北的课程，对，像是中和啊、板桥啊、大安区啊这些比较有地缘关系的课程，他们就会把这边当做他们的休闲温泉会馆的概念，然后来看屋、来买屋，来当做一个休闲的一个度假的地方。既然你都来过好几次了，那有没有自己喜欢可以推荐给就是观众朋友有推荐的楼层或者是推荐的户别呢？没错，我先来看一下这一排沿着健康路的 A10、A9、A8、A7 呢 ，A10、A9、A8 这3户，它是面长荣酒店、长荣桂冠酒店。然后长荣凤华酒店说错了啦。然后 A1、A2、A3、A5、A6、A7 的公，沿着公园路的，它顾名思义，它的对面就是公园。然后里面那一层呢，它我们是面我们的造景的中庭。不过我个人觉得，我比较推荐 A7 40坪这一户。因为 A7 40坪这一户，它不但双面采光，而且它40坪空间很足够，再加上它是面公园，我个人喜好那种绿色很养眼的感觉啦。我个人呢，因为像很多人像你一样，他喜欢就是大自然的这种景色。但我个人泡温泉，我可能就是听听歌、喝喝饮料，然后甚至看看书，甚至打个小盹，走一个文青的路线。对，我觉得没有，我有没有对外景观，对我来说可能还好，我就比较喜欢只要经济实惠最重要这样子。不过呢，我们既然今天都来到这边了，我们来到汤本源现场，我们直接再透过镜头来看一下我们这边 A8户31坪里面的食品屋。来。现在我们就在的地方就是它设计的一个中岛台啦。那中岛台呢，其实就位于它合适的前面。它下面合适呢，它是把它提高上一个阶梯一样，所以我们刚刚其实坐在椅子上，脚是很顺的放在下面，然后另外一边也可以放椅子，然后就是一家人来温泉会馆度假的时候，就可以在这个中岛上吃小笼包啊，吃葱油饼啊，不过要排队排比较久就是。然后像我们这样的合适呢，其实不用特别规划房间。对啊，我看整个这个进来之后好像是没有房间的规划。对，因为他是诉求一个，他是把自己期许为礁溪的3座五星级饭店，所以你进来走一个饭店 feel 呢？那你有看过饭店里面还有房间的吗？除非总统套房，但是那也是少数啊，那也是规划好几个套房的感觉这样子。对，而且我觉得一进来宽阔的空间，整个就很舒服啊，你3、4个人家人躺在这边都没有关系。对啊，他这种榻榻米啊，我就觉得平常大家都市的床睡习惯了，对，偶尔来这边，第一个有不同的氛围嘛，体验一下日式的氛围。第二个，其实这种榻榻米的床啊，人家就会说，对身体对筋骨其实是不错的，就是来这边就体验一下和都市不同的氛围。
而且有种夏天很凉爽的感觉，然后冬天又可以铺垫子啊，铺棉被很温暖。对，就是在这个开阔的空间里，大家在那边挤着取暖啊，可以让小朋友啊在那边就直接爬来爬去，爬来爬去，不用说哎、欸，我爬个几公尺就快掉下去了。对，这么大一个地方，让小孩子可以尽情的滚来滚去这样。真的，然后这边还有我们的电陶炉哦，嗯，中岛上面还附一个电陶炉，可以给你就是煮煮东西啊，对，煮轻食的东西，对，然后煮煮火锅，你可以吃饭啊。好像这边这个社区每一户都有阳台，对不对？对，每一户都有阳台，只是说像我们刚刚说的面公园，还是说面我们的长荣凤凰酒店，还是面中庭这样子。哦，是像以这个案，像以这一户来讲，它这一面呢，它是临健康路第一排哦，所以说健康路旁边就是什么长荣凤凰酒店，不是长荣桂冠酒店哦，是长荣凤凰酒店哦，会飞的那种哦。没错，再来，因为像刚刚就有提到这个社区，它的阳台分别是有面饭店的，有面公园的，还有面中庭的。那我们这边是面饭店，那介绍一下后方吧。哎、欸，外面呢、啊，其实我们有没有看到有人在泡脚、嗯？它其实这一户呢，我们看出去那边就是公园了，然后我们也看得到我们的泡脚拉面，一边泡脚一边吃拉面。哎、欸，这个超特别，你有泡过吗？我泡过脚，但我没有吃过拉麵。我觉得那一家还蛮好吃的，你还可以点一些什么泡菜的小菜啊，然后我记得有什么炸猪排冻啊、嗯，然后什么鸡肉冻那些的，我觉得还不错。是，那另外一面呢，当然就是面。礁溪温泉公园，介绍一下。哎、欸，礁溪温泉公园一万多坪、嗯，然后穿过去就是我们的礁溪转运站呐、啊。哎、欸，刚刚应该有听到。不过礁溪公园的景色真的超漂亮，因为它整个我上次看过空拍图，超绿，就没有什么污染，然后大家就坐在那边就是泡脚啊，然后吃吃东西，就是非常休闲。喜欢的话可以再看一次我们的动新闻，看完动新闻更喜欢的话，可以直接来现场来看一下哦。没错。再来，我们去看一下室内的客厅空间。好。这里就是我们的客厅空间，它其实因为毕竟它就是一个休闲嘛，不用做太大这样子，所以就做一个么字形，可以泡泡茶，然后平常休息起来在那边看看书、泡泡茶，不错这样子。对，而且啊，我觉得，哎，你知道我问你一下，这个楼高到底有几米啊？感觉我怎么跳 ，Kobe Bryant 怎么跳都摸不到，感觉抬头可以见到天际的感觉。真的，没错，因为这边登记为一般事务所，所以户户挑高4.2米，超高的，跟镜头打个招呼 ，Hello， 哎。我们离镜头还超远，跟你打什么招呼？这边高4.2米啊，但我就觉得这种房间啊，这种哇度假的感觉真的是很不错。不管是假日或是有时间的话，有老婆就可以带老婆来，没有老婆就可以带情人来。你是不是藏了什么秘密没跟我说？这边礁溪真的是很不错，很适合休闲。不过我知道你上礼拜也去了宜兰市嘛，对。那我还是要问一次，你是不是藏了什么秘密没跟我说？我上次啊去宜兰市就访了一个案子，叫做藏经阁。原来是藏经阁、啊。藏经阁，想知道到底藏了什么秘密吗？我们透过动新闻来看一下。没错，金案抢先看，今天来到宜兰县宜兰市的大楼预售案藏经阁，它是宜兰市十几年来罕见的大楼案。为了增进居住品质，它还搭配了吸音楼板和日本引进的隔震技术。该案基地双面临路，社区大门和车道出入口都位于龙泉路3段86巷，规划零店面、纯住宅的社区。基地面积778坪，规划34到51坪，3到4房的产品。全区共3栋建筑，分别为藏洞、金洞、隔洞。藏洞地上11楼，规划3房；金洞地上13楼，规划4房；隔洞地上12楼，规划3房。3栋皆单层2户，搭配1部电梯。户户为边间，3面采光，休闲设施丰富，包括健身房、韵律教室、阅览室、交易厅、lobby 和轻食区。我们现在为的样品屋是属于隔栋里面的 F 户，坪数43坪，规划3个房间，其中包含1间套房。这里是客厅的空间，它宽度有6到7米，所以它可以摆一个很宽敞的一字型沙发。至于前方是电视墙，就算你摆了一个50寸的液晶电视，因为它深度够，有3.4米，坐在这边看电视也不会有任何的压迫感。至于另外一边是阳台的空间，餐厅它位在厨房还有客厅的中间，它这边是规划4人座，如果你觉得不够坐的话，因为它的空间都还有剩，要放一个更大的桌子都绰绰有余。电锅的预留空间放在这里，至于比较特别的是，这里是规划冰箱的预留空间，放在这里的原因就是为了不影响厨房里面的动线。厨房它规划一字型的橱柜，
厨具方面，它这边是配备林内牌的双口炉、抽油烟机，还有烘碗机。主卧它是采套房设计，床的两边床头柜空间都还蛮宽敞的，所以女主人如果有需要的话，可以把其中一边换成她的化妆台。对外窗的部分，它是规划低台度的大面窗，采光不错。至于前方，它是规划衣橱。卫浴它都是搭配 TOTO 牌的系统，面盆、马桶、龙头、花洒，还有暖风机。淋浴间它这边都是搭配干湿分离，主卧卫浴都有送一颗免治马桶座。至于四房的主卧卫浴，还有一个降板浴缸。业者在楼层间规划吸音楼板，增加楼地板的中空层，降低楼上传来的冲击音。此外，建案结合日本隔震系统，装置27根千斤支撑隔震器，搭配2.5米厚的隔震层，减缓建筑物受地震的影响。该案为住宅区，周边环境静谧。采买方面，清月广场和热闹的中山路商圈可提供各式的采买需求。每平开价32到40万元，户户需配一个车位，三房含车位1200万元起。五楼以上的户别，视野应可越过周边建筑，楼层越高，视野越好，相对的价格也会越高。倪浩伦、彭仁义采访报道。根据影片里面，它的旁边的接待中心旁边的停车场就是它的基地的位置，未来就会盖在那边。嗯，我刚看了一下，我觉得它那个环境啊，附近还蛮清幽的，是属于那种住宅区。可是呢，走那个开车开小段，那就到了有卖场的市区，机能还蛮方便的。而且刚刚影片里面有提到，它是宜兰少数十几年来少数的大楼预售案。讲、到预售案呢、其实我们在之前的节目里面就有提到，在预售案就要看模型，看模型的魅感有哪一些？嗯，所以有哪一些？我这个是肯定句，不是疑问句。Oh, I'm sorry. 而且当天你在现场，不是也看也当天你也在现场啊？也是啦。难道就是我吃蚵仔的那一集吗？没错，第二集三辉歌剧院那一集。好啦，不过其实预售屋和新成屋啊，他们还是有蛮多不一样的地方要注意。我觉得很重要一点就是契约。没错，在预售屋定型化的契约里面啊，它对于附属建物它有很详细的分门别类列举出来，但是成屋则没有哦。那我们就今天就透过动新闻来了解一下这两者之间的差异。POP 上标注着产品评述，就是要吸引符合需求的客户目光。只是有些评述看得到却用不太到，不事先了解可是会垂心肝的哦。根据预售屋买卖定型化契约，房屋面积内的专有部分又分主建物和附属建物，其中附属建物含阳台、雨遮和屋檐。依规定，以上三项评述要各自登记，但除了阳台、雨遮和屋檐均不得记录买卖价格。伞对人很重要，晴天遮阳，雨天挡雨。同样的，建筑物外观的屋檐还有雨遮也具有同样的效果，替建筑物挡风遮雨。雨遮位于窗户或外墙开口的上方，屋檐则是从屋顶平台延伸。行政院消保官曾解释，这些鲜少用到的部分拿来跟常使用的主建物卖同样价钱，对消费者有失公平。最初的用意当然是要把那个房价实平化。台湾哦的公设跟附属建物灌太多，所以把看起来房价虽然每一坪的单价虽然说很低，可是实坪计价的话其实是很高的。但在坊间会跟你详细解释要分开计坪计价的业者却相当少。这个规范目前只有在预售屋的部分，那成屋其实是没有的，所以这就变成一个法规上的漏洞。那预售屋会不会盖到成屋？当然会。根据成屋买卖契约书范本，附属建物统一登记坪数，不再分析项，所以就没有什么雨遮或屋檐计不计坪、计不计价的问题了。把雨遮灌进去小公里面，那你它就列在公设里面了。每一坪成交价却比一般的行情还要来得高。其实它已经把雨遮的成本灌进去房价的成本里。以单价100万元的建案来看，雨遮3坪等于花了300万元在几乎用不到的地方。民众买预售屋前，除了要确认附属建物各部分的坪数外，也能试着拿雨遮或屋檐面积当做议价条件。倪浩伦、黄进峰采访报道。刚看影片怎么都好像都在讲雨遮跟屋檐，那阳台咧偷懒没讲黑哦？没有，影片里面全部讲完的话，那我们现场不就都没事做了吗？也是啦。你采访那么多案子啊，你有没有觉得
对哪些案子的阳台啊，哪些感觉的阳台有一些比较深刻的印象？嗯，就是有小鲜肉站的那种阳台，开玩笑的啦。我觉得我蛮喜欢那种错层式阳台，也就是一三五七楼的阳台在这边，然后二四六八楼的阳台在这边，所以它相对来说，你一楼的阳台再上去就是三楼的，相对来说还比较高，可以两层楼的阳台，对，可以种什么？可以种类似一些榕树，像比较高的植物，唱个榕树下吧。年纪还不到那个时候，我会唱橄榄树。不要问我从哪里来。好啦好啦，欸，其实啊，阳台啊，除了有设计感以及让你居住增加舒适度之外呢，其实它对于居家的安全、生命财产的安全保障非常的重要。如果失火的时候啊，哎，如果你一时间逃不出去怎么办？消防局都有讲，逃到阳台，把落地窗关起来，至少不会立刻被烟给熏到。说的也是哈，嗯，然后你就在外面立刻挥手，人家也看得到你啊，就是可以跟说，哎，欸，快来救我，消防车，云梯也比较好，对，没错。那不免要政令宣导一下，阳台千万别外推，生命财产不吃亏。哎，欸，讲到吃亏啊，我跟你讲，上次我亏吃大了。我，嗯，那天一个朋友啊，去晚上去 KTV 唱歌，嗯，然后旁边要我们要找车位嘛，就在旁边那种住家的那种停车场，嗯，就停得进去。结果唱歌还唱两个小时出来啊，就发现停车场关了。半夜的时候就关了，然后旁边那个时候才发现旁边有个小牌子写着说，哎，这个停车场呢，晚上十一点到隔天早上八点关起来，不让你拿车。所以你本来只要停两个小时，可是却被迫停了八九个小时。真的，所以而且再加上我当天晚上怎么办？我只能坐计程车回家啊，嗯，然后隔天要再坐计程车来取车，超亏。哇，啊，先生给亏吗？开玩笑的啦。啊，你上次是不是？我是觉得说，对啊，像我上次跟你出去，我就觉得说，我觉得市区的停车位的问题真的很大。有时候找停车位的时间都比车证的时间，不是找停车证的时间里面塞在。我上讲到这个啊，我上周末我去板桥大圆柏，哇，开车过去就发现，哎，里面地下板桥大圆柏里面的那什么停车场，地下停车场满了，哎，怎么办呢？就想说，好像是很常见的事，完蛋了，哎，结果我在旁边的一个豪宅社区的停车场发现路口，发现，哎。它竟然有个招牌是说可以让你停内，而且一小时只要30块而已。板桥大圆柏那边是很难停车，没错。可是豪宅一个小时30块，你不会觉得有点怕怕的吗？是有一点怕怕的啦，但我还是硬着头皮开下去。我想说，如果真的30块，而且又让我停，那我就没也是省着嘛，没那个没事嘛，这样如果被。被坑了，被黑了，没关系，我身边那么多记者朋友，可以来帮我讨个公道。好啊，好啊，你们就文化流氓就好了。讲到这个啊，其实坊间常常都会提到法定停车位、奖励停车位，还有增设停车位，到底这三者停车位有什么样，中间有什么关联，有什么样的区别？嗯，我们透过30秒来让你看一下。寺庙高中停车位，首先是不能转卖的法定停车位。法定停车位登记为公共设施，没有独立权状，不能买卖。想要买卖的话，要取得专有部分的产权，但是也只能卖给同社区的民众。增设车位分为两种，一种为自行增设，另外一种则为奖励增设。自行增设为建商在法定停车空间之外，用多余楼地板面积自行增设的停车空间。奖励车位则为建商向政府申请的容积奖励停车空间，除了住户之外，必须开放给公众使用。林山庭、林坤凯采访报道。所以浩伦，像刚刚你讲的那种豪宅停车位啊，一个小时30块那种，它就算是非法定车位里面的奖励车位。好啦好啦，所以你现在如果想要去地堡，最快的方式是什么？不用躺在前面抗议嘛，也不用在那边假装送披萨嘛，直接把车开进去，它就有奖励车位给你停啦，还不用100块哦，什么2亿、1亿，根本就不用，根本不用100块啦。哎，不过啊，浩伦，你就浩伦呢？我的 partner 呢？哎，先不要录影啦，我要去找我的 partner。浩伦，这里，你怎么那么爽啊？这是什么状况？偷，就是帮你偷闲一下。哎，感觉怎样啊？我觉得已经在冒汗了，感觉非常的舒服。这是碳酸氢钠泉，你觉得？你也爽成那样。我觉得我最近就是皮肤有点粗糙这样，但是就是泡了一下，我觉得皮肤还有点鼓溜鼓溜了。那肌肉有变大吗？其实啊，跟你讲哦，人家会说泡温泉就是对肌肉来讲，因为肌肉要变大，其实就是要充血，练练就会变大，要充血。但是因为热会带动你的血液循环，没错，所以会让你的肌肉稍微，让你的肌肉稍微就是消一点这样子。所以我如果我帮你再按摩，可以再充一点血吗？哎，这我就不知道了。
好，那我们今天呢，我们今天的节目就到这边喽。建案抢先看，我的肌肉没有很大块啦。建案抢先看，他的肌肉太大块了，怎么办？那我们下周五同一时间12:30再见喽，拜拜。拜拜。